大家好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双桨的船啊，可以拉高度1到3米高渔网啊，高度1到3米高，100米长的，这是双桨不锈钢的啊，静音款。这两个螺旋桨啊，动力的话也蛮大的。可以拉高度1到3米高、100米长的渔网，而且是静音。好，我们现在下完了，把遥控船开回来就行了。我现在下的这一款的话是两个螺旋桨不锈钢的船啊，两个桨不锈钢船，而且下网的话是没有声音的。来，双桨不锈钢啊，看一下双桨不锈钢的船。